7月22日以来，全市累计出动医护人员6145人，累计设置采样点1928个。7月26日起，全市各县区全面开展大规模的人群筛查工作，目前已采样168万余人。通过进一步强化该企业员工的检测，及时发现核酸检测阳性的患者，及早对其密切接触者进行管控，降低疫情传播的风险隐患。为阻断疫情传播和扩散的渠道，我们停运了99条客运班线。乘坐长途客车必须出示7日内核酸检测结果的阴性证明。公交车辆和轨道列车实行每班次消毒和日消毒的制度。公交车辆日均消杀5万余台次，轨道列车日消杀1000余列次。